首先我们来关注南方都市报，说以病鬼之名新建双轨养老不公将会延续。最近一段时间，关于养老改革、养老金的改革是大家非常关注的一个焦点。那么日前呢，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部在第三季度新闻发布会上就延迟退休等热门话题进行了一个回应。新闻发言人尹成基就表示，养老金双轨制的问题将会逐步得到解决，并且呢将会建立起符合机关事业单位特点的职业年金。那么按照本次人社部的说法，病轨改革完成之后的一种理想状态，那就是机关事业单位都建立起符合特点的职业年金、社会养老保险加职业年金的养老保障模式，已经在各个地方试点试水过。推出的时候啊，他们完全可以美其名曰说是我们这种方法是完全参照企业职工的社会养老保险加企业年金的模式建立的。其实乍看之下似乎是一碗水端平，但是我们稍微研究一下目前的试点状况，就会发现社会养老保险金这一块虽然相同，但是职业年金和企业年金除了名字相似之外，基本上没有什么相同的地点。企业年金指的是在政府强制实施的公共养老金或者是国家养老金之外，企业在国家政策的指导下，根据自身的经济实力和经济状况建立起的为本企业职工提供的一定程度退休收入保障的补充性的养老金制度。由于呢，这种企业年金并非是强制的，那么绝大多数企业不交或者是交很少的企业年金，那么中小企业在这一方面更是盲区。在企业年金覆盖率很低的情况下，有 90% 以上资金仍来自于电信、石化、电力啊这些垄断国企的他们的这种啊给退休人员发放的企业年金啊，作为加强公平而设立的一种补充养老金制度的存在，终究会沦为少数人特权的一种福利。所以说如果推行这种政策的话，我想很多人可能仍然会有意见。